今天给这头毛驴修蹄子，2刀就掉了。啊？那卷还有吧？我靠，那卷有个啥子？那这个卷有2。有2。那边人是牛有的。啊，那就是草驴。这是吧？过去弄了。这2条驴啥都为了照顾它都。我看到蓝头鸡了。过去蹦。啊，找到面肉怎么人贵吧？都跟这似的。那户是这么大的。有多少个？我这家收，这收，我这是个人的。这2块吧。对，个人有多少？多的呀，有也是干些的吧？这干嘛？那也行，这大个的，这不是高车。还这样吧，能跑这个？我还得给我钱。越来好了是吧？他没毛病的，我肯定摆的不了。漂亮。这是个后蹄儿，这也是个后蹄儿。哎呀呵，我瞅瞅师傅，这家伙来了。这是个后蹄儿，这也是个后蹄儿。有。硬的。好家伙，硬的！谁家了？花蜜的驴。哎呀呵。有。这家伙长成这样。掉喽。哟。哎呀，有2斤吧？有2斤。这4个蹄子切下来得10斤了呀。有。有。我操！来了，小的还疼了。有。哎呀呵。有。有。掉喽，下流血是吧？2个了啊，看一看，看看，你看看，这个渗血越渗越厉害。哟，2层，他2层到底下得血了。你说他这嘛，那是个。再来一刀。在上里。哎呀呵，碰飞了。3个了啊。哎呀。
什么层的都是。嗯，都过这儿了。这是切下来的这些啊。也走了，这原在锅里球的驴，你看看是啊，4个蹄子最少10斤了啊。这收走。嗯，收了走，收藏起来的。哟。哟。有底下这一干。哟。我天呐，4蹄儿都拧进来了。呀呵。硬是吧？硬不硬？切的时候都嚼出来了，听着声音都硬。哟。放不正啊，来动动，放正了。动动。哎呦！谁说有了？嗯，谁说有劲儿的？那俺村里有一个，你就这个样子嘛。给他加点儿就行了。真有了。嗯。哟。哟。哦，怀着孕了，你说这个？老驴了，10年老驴了怀孕。嘿，老驴也怀孕了，老驴怎么就不怀孕了？哟。哟。啊，这是流血那个。流血。会。坏了是变了形了，插流血了。变形了。怀了一个月。会。哎呦吼！俺嘞。提不动。还是歪呀？还是歪。那没撂平。嗯。修好了，看一看啊，就这个修的最正，其他的都歪着呢。但是脚底放平了。耽搁了10年不修蹄儿，现在10分钟给它修好，啊，你说，哎呀，啥也不说了啊，现在就是解脱了。哎呀，跳了2槽，看蹄子这么长，就这俩蹄子，看着吧。看这个蹄子翘起来多高，俩蹄子一个高一个低。脚尖翘下来的比那个脚腕子还要高，嘿嘿嘿嘿，能不能花了药了？4药是吧？嗯，人家也是教驴啊，你也是教驴，还要上啊？咋呗？这插动了。水草子似的。嗯。哎呀，哟，你这先。
有血泡是吧？哎呦，这里边容易招虫子呀，血泡、虫卵可能都有。不哆嗦了，小嘚瑟了。写好切没了。就是胆儿小。哟。啥个？哟！你气得我头了。就这样给它修一下，看这脾气，驴脾气。咋都辣了也是？重的是吧？嗯。这个能杀了？看切下来的这个，看到了吗，朋友们？刷牙的。这是切下来的。不瘦，再烧了。嗯，过上几天可以杀了。哎，这个5条腿儿，看看这大蹄子，啊，一起来查。这俩脚还是个内八字儿，看到了吗？12年长成这个样子。下拉了。比磨得快。嗯，可准了。哎呦喂，掉一半儿。一半儿。怎么样？哪有个？别抢了！拿跑了。蹄子倒不硬，掉了。他是过来上了不是？哟。哟。这，还是这插着得劲儿。这长这一块肉垫儿，真有事。还块石头。有不是？
3寸小金莲。这，快走。哟。是，这是。哟，滚！哟，去。几年长成这个样子？哎呦我去！哟，不走。有菠萝也在这。掉了。里边还有血泡，看切下来这个啊，就像干的、朽的烂木头一样。看看切下来多少，切下来4、5倍啊，看到没有？就切下来那个得有1尺长，朋友们看一看啊。完了，掉不了了，哎。你们那边有修这个蹄子的吗？没有。你长得不大啊，我们那边的山沟子。哦，山上的驴。哦。山上就大山的。掉喽。铲完了就拐了。他为么说他这就时间长了？哎呀我，是。我的脚这。我是说。哎呦，我这边没有。啊。我去，这干嘛了？这是干嘛了？平了吗？平了。哟，对不？哟，那个了。有没有？有。好。这驴走个多了。这铲了也就不习惯了。来。有。
嘿，搞这个小驴儿什么也不好弄。这小驴儿，哟，站了，有没有？站了。看一下几岁了？给俺看看。几岁了？俺这口了。 8岁口。 7、8年。9岁。8岁口9岁了。黄了。嗯。走走。看能走习惯吗？他们说修完就拐了啊，因为他不习惯，需要适应个2、3天。几岁了？我去，还小呢。4个牙，4岁。哎呀，这家伙这蹄子，快走！哎呀，整个屏幕都装不下它了，你看看。哎呦，掉了，里边都朽了。哟，这还不是驴啊？对，这还不掉。再来一刀。哎，看这里边都朽了。他那个内部他出汗那一阵儿，穿不了了。把他血给他切了，不高兴了，看到了吗？有，走，鱼，驴不犟能叫驴吗？哟，大呀，哟，走。朽了里边的，不是朽了。那切掉就没事了，里边很干净。有，鱼，有，地上，鱼。有，哎呦，大个有，有，有，好了，哎，直接自己跑了，这不得劲儿了吗？对，就两天让下来。骑着来吧，骑着来吧。过去，眼睛过日的，